新的冷像冷不慣，不想見我，剛相差距離我，再去向我不用問，是你早拋低日前多晚，對我忍痛放棄，實太困難。食緊幾槍啊？食頭緊啊？是你已另有伴侶，不想天真對不對，和他溫暖5歲，多於被窩裏。害怕變了你那伴侶，不夠地位無奈早撤退，我最好穩定困在垃圾廢紙堆。淪為行過，充滿貓狗了解我的凄慘，失寵後不可後退，你挑選了誰家？